《华风景》今次已经来到第六个版本了，我们今年的特色就是欧洲做作为一个巡回演出啦，我们会自己揸旅行车环顾咗西欧到东欧、英国五个国家，咁作为一个巡回演出。期待出发咯！开有自己嘅眼界，整个也是很新颖的，对于我来说，你发现更多的可能性咯。对啦，将会系一个既惊喜又冒险嘅旅程。移动是一幅有生命力的风景，那我的期待就是每一个人滋长他对这个作品里面的那个丰厚度。